望见爸妈健康身体变差，又再加班进机顶路程吗？发誓要发光吗？往后要了无牵挂，燃亮着青春，可喜不可泣，容许你发梦吗？快乐要靠成功吗？最后献上天价，名牌或金色，该不该珍惜？人总要向上吗？只要相信梦定能飞，高与低，得与失，即使无法躲避，你是你本身的传奇，凭着你志气会成大器，学会争气，未能放弃。活着就无悔地做个你爱的你。你是你本身的传奇，前路里振翅在高飞，即使不完美，只需经历你。